大家好，我们在夏季养菌子兰是要非常注意的，如果说不注意的话，很容易导致菌子兰的这个根系出现腐烂，或者是叶心出现腐烂，尤其是我们给它浇水，因为在夏季养菌子兰呢，浇水起着非常重要的一个步骤。那么我们具体要怎么正确在夏季给菌子兰浇水呢？首先我们第一步要做到的就是干透浇透，这是必须的，最好能保持菌子兰的土壤任何不湿的状态下再给它浇水，这样是最完美的。如果说大家把握不好的话呢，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个土壤，用手指头挖一下这个土壤，大概3到5厘米深，如果是干的我们就及时给它浇水，这种方法呢是比较好把握的。那么我们把握好了给菌子兰浇水的时机，还要把握好给菌子兰浇水的方法。如果说我们在家里面养少量的菌子兰的话，大家最好是用浸盆法，也就是说用一个大一点的盆装一盆水，然后呢把它放到盆里面浸泡，尽量呢不要浸泡到叶心，这样做的话就避免菌子兰的叶心这里进水，因为在夏季菌子兰的叶心进水是很容易导致这个叶心出现腐烂的。所以在这一段时间养护菌子兰，大家能把握好浇水的这两个技巧，就大大的减少了菌子兰烂心的一个概率。还有一点非常关键的就是我们在中午的时候呢绝对不能给它浇水，如果一浇水的话，尤其是水进入到叶心，这种烂心的概率是非常的高的。所以在夏季这段时间，大家给菌子兰浇水一定要记住以上所说的方法。好了，这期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